朋友们还在为软著申报材料熬到凌晨吗？别愁啦，这个工具简直是程序员和创业者的救星。只要上传代码和截图，它就能一键全自动生成软著申报材料，从内容编写到格式排版全搞定，再也不用对着模板熬夜改格式、逐行敲文字啦。这里展示怎么生成软著使用说明文档。智能体需要读懂代码和截图，这里共有9个步骤，不过不到10分钟就能运行完。没有耐心也可以关掉干点别的，这样就好了。点开看看效果，看一下这里目录需要自己生成，换成中文。然后 Ctrl+L 加 A 再 F9就出来了。这里标题少几个标题号，补上问题不大。添加一下再更新目录就好。仔细看一下，说的基本都对，关掉了。好了，使用文档生成完了，还可以把申请表的内容也搞出来。不过这部分仅做参考。以自己对软件的理解为主，这样信息就全了。